这里很漂亮哎，这里是嘉义竹崎。 漂亮哦！看到了，观景亭。哇，水势好大哦！哇哦！哇塞！呜！ 飘谷雨哎！哇哇，水势好大哦！要过吊桥了。 哇哇哦！好大的瀑布哦，水势磅礴。水很干净哎！哇哦！继续走，好凉哦！好凉哦！
这里的阶梯有235阶。哦。那一对夫妻怎么那么快啊？到了第3层。哇！好想下去游泳哦！舒服的地方哦，好想跳下去游泳哦，满身。到了第3层瀑布。